家裸体很正常啊，在家里面都不能裸体嘛，在家裸体很正常，只不过你不要被人家看到就好了，又没事，在家裸体很爽的好不好？我一般是裸睡。那双手在干嘛？怎么这样子玩？你怎么这样子？这些人都这么换血，就是要把你弄死。这被他 Q 到了，你没闪了，还是让豹女丢来说。还没 Q 到。很多人不太了解剑魔那个 W， 而且不好配合。这东西有延迟控制。抓人差不多就得了。哎，哎，一远程兵多补刀不好，不好补。他又要放 Q 了，这人很喜欢 Q 兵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我特别喜欢 Q 兵，这人基本不控线的。那也不知道死。可以省个闪 ，Q 放 Q 他就死了，应该死不掉。我操，差点就死了。EQ 必中，不行，真诺手基本结束了。我感觉他好像有剑魔恐惧症，我觉得这种他乱出 Q 的诺手，诺手只要先手 Q 会很笨，看起来他先手 Q 绝对会被暴打。哎，我现在又感觉原话好用，不知道是不是用多了觉得好用。他怎么老是用 Q 啊？
那你这里再放 Q， 那不是又死了？ 这是个买号哥吧？你死定了，兄弟！打个几炮。 哦，对面下路这么爆！我操，我真不怕死！我操，他在这里蹲我，什么意思？ 失误了，兄弟们，有点小虚。那波感觉不应该被他吸到塔里面去，不过也还好，给加里奥送个头挺好的。哎，他们换线了，他们换线，这诺手应该是个买号哥，他是真白银的，这诺手是真的白银。加里奥伤害高，没有被他打了。 他有闪现，有闪就算了吧。<笑>我想尝试一下，我说这个人要是真的笨，他应该就死了。那没想到他真的就死了。啊？嘴上说算了，但是我发现这个人好像。 他好像不太懂怎么处理我，我就干脆把他越了算了。感谢行死者道生送的三张半卡，谢谢谢谢谢谢，谢谢行死者道生的三张半卡。嘴上说算了，但是我还是把他杀了，是，就是如此。他不是有闪吗？他怎么不用？哟。 真不怕死！
我想让人投的，应该杀的是，没有，这波回去了，没帮他拿到先锋，给他拿两个人头应该算补偿吧，应该算补偿。 经典 EQ 必中，家里二好惨，是的，他还把闪现交了，这怎么办？要三级，这不走过来拉我？ 拉我一下，对吗？是了，我 Q 一段只要中了 ，Q 中了开挂 W 开个 R， 然后 Q 一二段过去就必死。 被他一脚，你打那手不要怕晕了。他想 Q 一个车 ，Q 了你就死了。我说了 Q 你就死，怎么打诺手就像我这样打呀？这我都演示给你看了，你还不知道吗？把 Q 车逼死。 怎么开到的没注意？他每个技能之间有每个技能它的前摇后摇时间都不一样。哎，哦，我以为有人用 TP 这个东西，滋滋滋的。看到他那个电，我还以为有人 TP 下来。诺手抽多兰盾怎么打？你补你的刀就行了，你补你的刀就好了。 打不过来人。这个是 W 是打得到的。 还不走啊！哎呦，坏了，都被打了一下。哎呀，1000块，坏了，坏了，坏了！哎，为什么感觉闪现杀了亏了？不亏啊？你们觉得亏吗？我觉得赚的要死。杀了拿经验的。 我杀他吃不到线的，他就八级，永远八级。我想的时候，这里空个血量，让诺手过来找我，把诺手再杀他一次。你们要是不懂怎么打诺手，多去看我录像，多看一下我是什么时候上去跟他打的，我上去跟他打的时候，他教了什么技能，你们要这样子去看就知道了。然后我一般是什么情况下会去跟对面打，多去看录像就看得懂。 看不懂你可以复刻一下那个连招，你可以复刻一下那个上的那个时机。Q 肯定不能先交啊，一般都是扭技能，一先手，两个人就来，哇！ 太多人了，太多人了。
人少一点的话也好。哇操！我怎么这么倒霉啊？下来一堆人在下面，还不如往这里跑，往这里跑来跳下来一个诺神。谢谢新死的道生的九张半卡，15炸鱼装备出了没意思。怎么讲呢？这东西要么你没用的时候出，那你不差钱出那也是炸鱼，那你要不够钱出了那你也是队友牛逼。这东西我感觉15这东西有点太中庸了，不太适合剑魔出。我操，伤害这么高了，还死了一堆人。15还真是个炸鱼装备。首先15贵，再来是合成周期太长了，那太贵，3300块，没穿透，没攻击力，他55攻击力，但是他是固定伤害，这都敢打。我操，好勇，他不敢我存在。因为我打大号我也出冰刀了，我打大号峡谷也是打到钻二之后就打不上去，单排太难上分，单排用剑魔是上不了分的，很难上。那我说是只用剑魔，只用剑魔上不去分。那峡谷一堆武器剑姬，哇，你选这个东西打得很不好打。你如果要肉的话，那你出冰刀再补抗性不也一样吗？它有百分比穿透，百分比无视护甲。金刀手还是，每次给我发信号。还行，金刀手。我发现你们怎么都觉得出了15就等于很肉，这我不太懂，为什么出了15就等于很肉呢？这东西没魔抗，但是护甲4还有，但是问题是也不高呀，它护甲好像50点45点也不高呀，它也就比锁子甲高了个5点护甲。你比锁子甲高了5点护甲，我3秒钟延缓，你3秒钟之内你死了怎么办？你打不动人了，你也扛不住。剑魔他不是个扛伤害的英雄，他算是个伪核心的英雄。你是要抗性，那你直接买一个锁子甲不就刚好了？这东西就是个画饼装备，真有人去出啊！我不怎么喜欢出15，这东西太拖了，你知道吧？太拖我节奏了。你这三个小剑合出来，你也就得了一个杀人回血，加一个三秒钟免疫伤害。你觉得三秒钟免疫伤害不是免疫伤害，这三秒钟延缓伤害这东西很对你来说很重要吗？这游戏现在真实伤害很多的呀，三秒钟吸血，那你们去出，别来劝我出，我不出你们去出，好吧？你们觉得牛逼，你们就出就完事了。就我不想改变你们，我也没有说什么逼着你们每个人都不出15，我只是我不出。但是你们为什么要让我出15呢？上来就问我为什么不出15，那你很明显就。有点强迫在那里面的，主观意识有点在强迫我，就比较直问的那种。哎，你为什么不出15？
大家都在出，为什么你不出？就好像是这种感觉。那我不出，肯定有我的考量。你想出出不出出无所谓的呀。我没有被弹幕影响。这东西肯定是我也出过呀，你自己想一下，我一个只玩剑魔的主播，当年峡谷一把加十几分，减二十多分，打到七百多分，这峡谷王者剑魔主播，这为什么这个装备我之前出过，但突然有一天我不出它了？你要去思考一下这个问题，为什么小明剑魔他不出死亡之舞？你先思考一下，你别急着上来就问我为什么不出。你们有点自问的口气在这里面，有点不太懂。十五的东西没伤害，你要伤害不如做黑切，黑切比十五能扛多了，还有生命值。CD 也够，伤害也高，队友也能受益，冰刀的减速也很厉害。我操！我队友开始打起来，他们打得好无脑。为什么不等人刷了再打？敢追我呀！我操！敢追我！拿下去！大乱斗想出什么都行，无所谓。装备这东西，你只要出了能上分，它对于你来说就是一个好出装，好的游戏理解。十五也好，冰刀也好，你选一个东西自己出，适合自己的打法，能上分最重要，而不是说装备这个东西你天天在这里啊开个铁，哎、啊，我觉得十八级武器单挑打十五级剑圣，十八级剑圣，你巴拉巴拉巴拉说来说去，你最后还不是要进游戏。